AI 开发前途无限，欢迎来到 AI 开发者的频道。今天呢，咱们来聊一下大语言模型是如何来调用外部工具的。要了解这个问题呢，其实就是要了解什么是 function calling， 以及 function calling 是如何进行工作的。在前面几期视频中呢，我们介绍过 OpenAI 的 Assistant 是可以使用工具的，其中呢，它包含两类工具，也就是呢 tools和 function calling。 当你使用 tools 时给我们的感觉就像是大语言模型它自己在调用工具来进行查询和计算等工作。那么问题来了，真的是我们感觉的这样吗？大语言模型真的会自己调用工具吗？要了解这个问题呢，就需要了解这个 function calling。 那么 function calling 是什么呢？ function calling 它是将大语言模型与外部工具进行链接的一种方式。通过它呢，你可以增强大语言模型或者 AI 助手的能力，也可以呢将大语言模型与你的应用呢进行深度的整合。那么它是如何进行工作的呢？这边呢是 function calling 的一个工作流程图。这里呢它一共分为6步。第一步呢就是将 function 的描述和你的要求呢发送给大语言模型，大语言模型呢就会来判断是直接给你一个答复，还是需要调用 function。 那第3步呢，就是如果大语言模型判断是需要调用 function 的，那么就会返回这个 function 的名称以及 function 所需要的参数。第4步呢，就是我们的程序要读取大语言模型返回的结果，并根据大语言模型返回的信息来执行这个 function。 第5步呢，就是将 function 执行后的结果再送给大语言模型。第6步呢，就是大语言模型会产生一个最终的解答。好的，上面呢它就是一个 function calling 完整的流程。从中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大语言模型它并不会真的调用工具，它呢只是返回了要调用函数的名称以及它使用的参数。那具体的执行呢，还是要在我们自己的这个代码中来进行实现的。那么 Assistant 中的 tools 之所以看起来像是在大语言模型自己在执行代码呢，那主要是因为这个2、3、4、5步OpenAI 呢将它们都实现在他们的服务器端了。那如果我们要通过 function calling 来使用自己定义的函数的话呢，就需要我们自己来实现这个2、3、4、5步的这些功能。好的，了解了流程呢，下面我们来运行一下这个代码，再次体验一下这个过程。这个代码呢，我一共分了7步。第一步呢，就是设置这个 OpenAI 的 API Key。第2步呢，就是我们自己定义一个函数。这个函数的功能呢，就是通过这个订单号查询一下我的订单什么时候被送到。正常的情况下呢，这个数据呢是要在订单系统里呢进行读取的。这里呢为了演示呢，我只写了一个非常简单的代码来实现的。第3步呢，就写这个函数的描述，也就是告诉大语言模型这个函数是干什么的，以及它需要什么样的参数类型。第4步呢，就是我们调用这个 OpenAI 的 API， 把函数的描述以及我们前面的对话记录一起发送给大语言模型。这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些消息。第一个呢是系统提示词，也就是呢告诉一下大语言模型它要模拟的角色。第2个呢是用户提问的问题，这里用户问呢我的订单什么时候可以给寄到。第3行呢是相当于大语言模型做的一次回答，也就是说那你需要告诉我你的订单号。第4行呢就是用户告诉他我的订单号是1。通过这个地方我们就知道这个地方实际上是已经与大语言模型进行了2轮对话了。那么当我们把订单号告诉他之后呢，他会返回一个新的响应。通过这次他的响应我们可以看到他让我们来调用函数。这个第5步的代码呢，就是我们从这个它反馈当中读取出这个函数的名称以及需要传递给函数的参数。这个位置呢，就是我们在本地代码中呢来执行它。那么执行完成之后呢，我们需要把这个执行的结果来反馈给这个大语言模型。那这个位置呢，就是准备这个 function 执行之后要返回给大语言模型的结果。那第7步呢，就是把这些所有的内容再送给大语言模型。当我们把这个内容送给大语言模型之后，那么大语言模型呢就会产生这个最终的回答。好的，以上呢就是一个 function calling 的一个基本的原理和流程了。那 function calling 这么好，它有什么挑战吗？它最大的一个挑战呢，就是这个 function 有可能很复杂。比如你有很多的参数，
并且呢，参数的格式要求也比较严格，那么大语言模型可能就无法为你的函数匹配好参数，从而呢让函数无法被正确的执行。那么有什么办法来克服这个问题呢？这个问题就是 OpenAI 最近一次更新的重点优化点，也就是结构化输出。通过这个结构化的输出就可以让模型更好的遵循这个 JSON 格式的规范，从而更好的完成 function call 的功能。function call 的功能呢，对于大语言模型的落地和应用都是非常重要的，是学习大语言模型开发的一个必须了解的内容。为了方便大家学习呢，我根据这个 OpenAI function call 的内容呢，整理了16个相关的问题，希望呢可以帮助大家更好的理解它。尤其是OpenAI 呢还推荐了一个 function calling 的最佳实践，想使用 function calling 进行开发的小伙伴可以好好的阅读一下。好的，以上就是今天的分享。如果你觉得本视频对你有帮助，记得一键3连，多支持一下本频道。感谢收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